好，那我们刚才上到这个YouTube 这里哈。好，那如果说你想要插入一些功能的话，这里会有一个插入百宝箱，就是会有你安装的一些工具，好像Blink， 就是说你要插入 Blink 的话，你也可以点进来 Blink。好，那你必须输入你 Blink 的 email 哈，那你这里才会跑出你的相簿。好，那这里会有一些拜访记录哈。拜访记录就是你可以从这里数据知道说，你的流量大概都几个人在使用，大概都几个人在看，比如说12月16，今天你设立好你的部落格之后，大概有几个人进来看，那27、28、29大概会有几个人来看，你都可以从这个流量来看。如果说你的流量比较少的话，那就表示说，你的网站、你的部落格是比较没有人气，就知道说要怎么来看。那流量来源这边也可以知道说，你的流量来源都是从哪边过来的，包括你的关键字是搜寻哪些关键字进来，看到你的部落格这边也可以看得到。那谁来我家呢？就是说，今天有谁来你家，你这个部落格看，那有一些比较相关性的人会进来看你的文章之后觉得不错，他就会想要在你的这个部落格这边订阅你的文章，然后就可以持续来看。可是你在经营部落格的时候，你们要比较长期性的，比如说今天写，那下礼拜的今天也写，就是你们去规划说你们写部落格的文章的定期的周数是多少，比如说135或是26，或是你要每天都可以但是不要说今天写了之后下礼拜再写就是如果说你有一定的粉丝的读者的话呢，那他就会固定来你的部落格来看所以就是你们可以借由写部落格呢，先慢慢的培养出你们写文章或写文案的这样子的一个方面的一个能力好，那文章列表呢，就是我们刚才有讲过的。那这里有分已发表文章和全站不设分类文章和草稿文章那以发表文章来讲的话，这里就是已发表的这篇文章。那这里呢，你可以去改设定比如说你想要改成文章设定，你想要改成生活综合的哪个部分？比如说像数位生活，那你就按确定，那储存。这里就把你改成数位生活。那草稿文章呢，是在你还没发表的时候，这里就会有草稿文章出来。那你不要的时候，你可以把它点它，然后做删除。删除掉这边也可以那你建议你们可以这边把它做好你们的做好你们的分类比如说你的分类是1、2、3这是你们的分类比如说网络行销，这是属于一个名称可以，这边有个是资料夹，这里有个资料夹，有没有？那一个你可以设一个资料夹，然后把你的分类都放在资料夹里面，这样子。文章分类会比较好了。对。网站它一开始设定就会让你选择分类了，它就比较不容易找到了，好，那这里呢，你可以设定一个资料夹，叫网络行销资料夹那这里就会有一个叫做网络行销资料夹。那当然你在发表文章的时候，比如说这个点进来，你想要做分类，它就会第一个它有全站分类那个人分类就是你可以针对这个是在网络行销资料夹里面那你在这里来讲的话呢，就会有一个叫做网络行销，叫做网页设计的一个文章那你这边资料比较多的话呢，你就可以从侧面管理这边你可以看一下，这里就会有一个文章分类所以在当我选择我的部落格的时候，这里就会有一个叫做这里有看到一个叫做网络行销，那底下就会有网页设计的这个
分类，这样看到吗？所以你们可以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发表文章，文章列表里面，像网络行销里面的网页设计，就是它是属于一个在网络行销里面的一个分类，这样了解吗？好。那这里还有它所谓项目管理哈，那项目管理呢，你可以上传一张相片这里是你可以上传很多张相片。如果说你不想要这么麻烦的话，你看我可以上传这么多相片，我先上传这2张好了。我先上这3张上去之后，它要我选择一个项目，那你这边就可以建一个项目叫做图库哈。那这里呢，你可以选择仅自己可新增，这样就好了那这里都选择仅自己可新增，因为我们这个只是要做那浏览权限你可以选择隐藏就不用让人家看到那好的话呢，分类就随便选一个分类就好了那之后就选择送出。好，那你看这边就有3张的图片，3张的图库。那在我发表文章的时候，我只要点进来选择插入图片，然后选择这里就会有3张让我选择，这样了解吗？我就不用说我再要从这里去影音，然后再去选择插入之类，这么麻烦，就这边就直接有3张或者是说你想直接这样拖移进来也可以比如说按进来不放，然后这里不能拖不能拉进来。你可以点进来然后这里就有3张，就刚才那种方式会比较适合啦就是你们在这个项目管理这里先上传你们想要的照片，那你这边可以建立一个资料夹叫图库，那你之后你想要上传的什么样的照片就可以从这里来上传比如说这些照片我都把它上传，我就开启旧档。好，那好了之后呢，在我写文章的时候，那我只要点一下，然后插入文章的图片，这里全部都跑出来了，这样了解吗？就可以把你当作是图库，就不用一张一张这么辛苦的去插入，这样知道吗？所以你们可以试看看这个相片这个功能。那当然，它也可以新增很多分类，比如说你想要再新增，你可以新增资料夹这个就要安装 APP 才行。那没关系，只要这边打上名称和你的全章分类。那如果说你这个想要让人家看，你就选择完全公开那好友也可以新增，你也可以选择好友新增那设定人物权限，好友也可以新增，或是说新增人物权限就只有你自己可以新增权限这样子那你这边呢就会再多一个资料夹，这样了解吗？你们试看看。